地球是我们的唯一家园。太阳系承载了人类的所有往事。但在浩瀚的宇宙中，我们只是沧海一粟。那里有光怪陆离的神奇星球，那里是从未见过的未知世界。那里可能有着不一样的生命，那里也许存在另外一个文明。那里等待着我们去探索。